太贴题，季风又打碎我，内伤比外伤痛，一草一木一山一水一切堪比我命。那一个呢，为什么英明只是个颂声，活着就特立独行，不为谁动，只一秒钟做自己的英雄。你是谁？赵新九，认识吗？认识。我是他的媳妇儿，花姑。什么事情啊？出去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求你办件事儿。姑娘，你别过来，过来我就开枪了。有这么求人办事的吗？因为你答应也得答应，不答应也得答应。凭什么？因为我可以开枪打死你。保险都没打开。到底是什么事情，让你竟然敢冒天下之大不韪，带枪行刺一个政府要员？反正现在已经这样了，要杀要剐，随你。不，现在我倒是很有兴趣，想听听，找我帮你什么忙？让加牛伦放了赵新九。我凭什么要管？凭你和江牛伦穿的是一条裤子。小姑娘说话你可得负责任，不能乱说呀。你说我跟江年伦穿一条裤子，有证据吗？当然有。如果你不让江牛伦放了赵新九，你们的罪证就会出现在你最害怕的地方，你信不信？我不信。你想试试？行。你们这些人假借禁毒独霸市场，你才是幕后那个最大的操手。你是怎么知道这些的？我不光知道，还有证据，我有照片为证。在哪儿？你怕了？
间可是到了。何金九，看来我今天死不了。一开始我就没想过要杀你。是吗？我只是给你个期限，让你们自毁毒品，全面禁毒。你也太天真了，就凭你一个人的能力能改变这个世界？不能。人各有命，但力所能及。哦，力所能及。现在还想要我的命吗？如果你不改初衷，我会的。有请。这么多年来，江年伦勾结政府的行为，掩盖了无数事实的真相，打压了无数正义之士。现在，就在现在，他正朝着一位为了无数人的福祉抗争的人下手。我们现在所能做的只有一件事情：见证一次罪恶，或者弘扬一次正义。只能势不两立。实话告诉你，我始终没有想杀你，可是今天不行，我必须得杀了。如果我今天让你活着走出去，整个上海滩都会认为我输给你，我的面子就没了。更可怕的是，以后不知道有多少人会效仿你，那我江年伦在上海滩就不用再混了。还有一点我得告诉你，你不应该把弱势的命给我搭进去。是，弱势的死确实是我的责任。你认吗？禁毒的事我可以考虑，但是你必须得死。行吧，今天你就安心的上路。如果你杀了我，能自毁毒品吗？我说了我会考虑。杀你之前，我先得还你一个清白。我知道那些自杀信不是你写，若是也不是你杀的，还有薛立峰。有谁啊？到。老板。若诗、薛立峰都死在你的枪下，这个罪你认吗？清白我还给你，现在你可以上路了。你们都要干什么？干什么干？这私人地盘，走开！张建仁公众人物，我们有权利采访。走开！老板，外面来了很多记者，你就去看一下。这事是你安排的吗？你错了，这不是我干的。这我信。我请你们离开这里，不要在这里闹事，否则后果自负。
江宁伦行凶了，把他们这些招摇污染的行为拍下来。对，拍下来。坐下，班长。进去。是。你干嘛来了？我来做我应该做的事情。哎呀，英雄末路，沈大总编。来给他送行啊。末路，如果你杀了新九，我保证今天也会是你的末路。话说得太大，你以为你带了一大帮记者来，我就不敢对他下手，我就该害怕？重要的是他们谁都不怕你。外面的这些是上海滩最有良心最勇敢的记者，我已经告诉他们了，在这里将会发生上海有史以来最丑恶的事情，提供给他们足以轰动全国的新闻。别吓唬我，上海滩的新闻从来是一阵风，没几天就会被人遗忘。但是几天之内，江老板你就会身败名裂。真的吗？我这里有两份稿子。说说。一份稿子说的是江年伦为了全国禁毒以身作则，宣布销毁所有的制毒工厂。另一份写的是江年伦祸害百姓、祸害国家、杀害有志之士。前者可以使你成为一个全国的功臣，而后者将会使你成为民族的败类。你想的可真周到。你抉择吧。你想好了没有？想好。关门。江年伦，你要干什么？你听好了啊，我非常赞赏你的勇气，但是你的行为我不能接受。记住一点，在上海滩任何人都别想要挟我江年伦。你有没有想过历史会记载你是一个民族败类？戴文江，戴专员来了。这是你们的老大戴百新让我送给你们的信。但我必须得见见赵兴九。戴专员吗？别过来！这怎么回事啊？回家再跟你说。这是戴专员的信笔。行啊，赵新九，戴专员都能给你说话。
厉害，这个面子我得给你，现在可以走。我不会走的，你也别走。你还想干什么？我今天要干的事情还没干呢。不管戴专员说什么，我今天来是给你一个选择，要么你自毁毒品，要么我帮你销毁所有的毒品。你还在逼我？是，这是我唯一的办法。当一个小人物没办法劝说一个大人物的时候，只能用自己的命来让他做出改变。江老板，我知道你是一个讲道义的人，我也知道我的举动令你在上海滩陷入了难堪，就算你想回归也积重难返，这也是我们今天陷入僵局的原因。有一个办法，新舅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这是在干什么？这王八蛋，你快把枪放下！我愿意用自己的命来挽回你的面子，前提是你必须自毁毒品。都把枪给我放下！行了，把枪放下。我知道你有这个勇气。我信你。我想单独请你到我的府上小酌一杯，有这个胆量吗？有。好样的。立峰事情以后再说，先把马斌送到医院，放心吧。我有事的。江老板，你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就是啊，交代一下吧，谈一下吧。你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等一下好吗？能不能回答一下？你等一下好吗？先生，おかしいな。生きぬ死ぬのしょ。でもそんな平気な終わり。心配することは、奴ら論夫とは孫春辉に変わることだ。これは私とても見たくないのことだ。
やつらの情報は詳しく調べろ。当今的中国群雄割据，一盘散沙。赵先生您要明白，在上海滩想要有立足之地，戴百欣这样有权有势的人不能轻易得罪，如果得罪了他这种人你就寸步难行。我们是商会，要生存要发展，有上千号人要填饱肚子，有时候不得不妥协呀。赵先生你想想，唯有戴百欣这样有权势的人如此大规模的贩卖毒品才能做到啊。当今的世界总得有人做好人来撑面，还得有人做坏人背这个黑锅。江老板让我看这些是想要理解还是同情？都不是，我只是想让你明白真相。抱歉，我依然要求你销毁毒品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我这是个人之躯，国家的兴亡最终要依靠四万万同胞的倾力抵抗。试想，如果四万万同胞都骁勇善战，那日本军队怎么可能侵占东北？英法联军又怎么可能火烧圆明园？江老板，你想想，你们大规模的贩卖毒品，最终会流向哪里？毒害的又是谁？恰恰是我们中国的百姓。你帮戴百姓贩毒，用大量的鸦片来侵蚀中国男人的身体，摧毁他们的意志。江老板，这么做不是本末倒置吗？我身边就有个活生生的例子，我的一个好兄弟，我的战友，带着老婆孩子千里迢迢来上海找我，在找到我之前却染上毒瘾。最终结果是什么呢？一个当年在战场上铮铮铁骨的硬汉，却为了一口大烟可以放弃自己病危的老婆，卖掉自己亲生的孩子。在他最绝望最需要帮助的时候，我们没有办法，只能束手无策，眼睁睁地看着他在我面前那些钱能买到军火，能买药物，能救几条人命，但你能保证这几条命不会被你的鸦片再次摧毁吗？
南返的事我们暂时回避，鸦片买卖我们另想办法。戴专员，你的意思是？知道政治和江湖的区别吗？你说。闯荡江湖需要的是在浩浩荡荡当中赢得尊重，而政治不同，最好在悄无声息中获得掌控。所以我不希望上海的媒体报道我们的合作，那会引起民众对政府的不满。形势要求我们暂时避避风头，另辟蹊径，这些也是上峰对我们的要求。年轮呐，你可要理解我呀。理解，理解，理解。不单单是理解，我还得感谢你。谢就不用说了，我们已经是同舟共济。当真？好，既然是同舟共济了，我就告诉你一个决定。说。从今天起，我江年伦不论是在上海还是在全国，禁止一切毒品买卖。接若诗的先生晚来了一步，如诗姑娘已经被人接走了。被谁接走了？一个叫江年伦的先生。你知道他们把若诗小姐送到哪儿去了吗？知道，是我安排的。走过前面那个树林就是黄光公寓，现在还来得及，你们赶快去吧。谢谢。
知道你已经尽心了，是你改变了他。否则他不会为你挡子弹的。从法国回来以后，这孩子就变了一个人，那眼神，哎呀，总是透着冷漠和孤独。作为一个老人，看着他那个样子挺心疼。面对他，我很自责，我一直心怀愧疚，总想能做点什么来补偿他，但我没做到。我知道你已经尽心了，是你改变了他。否则他不会为你挡子弹的。结果还行，通过这件事儿，咱俩总算是握手。成为一个一等一的神枪手，可是他每次只教我怎么端枪，怎么瞄准，怎么不死。他说练好这些，我就一定能白发百中。可惜，他再也看不到。好好练习，他在天有灵，一定会保佑你。知らんと、邪魔のものになるんだ。我々そういう奴らは使用させるように努力する。邪魔者は殺せ。こいつはジャニエルです。顔すごく広い。お前に責任取れ。はい。これからお前はマツダ株式会社の総経理だ。まず彼と商売から始まる。あとはお前に任せ。はい。こいつ
前にやれ。彼はシェフントです。西ドイツで留学した仏教の専門家です。上から命令、こいつはすぐ殺せ。はい。谢先生，去哪儿？回家。我是救你的人呢。谢谢你救我啊。别客气，能救你这样的美人是我的荣幸。赶紧回家吧。你再去校对一下，我把修来已经写在上面。好，陈总编，照片都放好了啊。好的，那你先下去忙吧。谢谢啊。好的。这是您要的资料。哦，对了，小张，外滩那边有游行，你去现场采访一下。好了吗？安顿好了。啊，花姑带着豆豆跟巧玲在外面玩呢。我去看见他们。新九。立峰死了以后，花姑就很少说话了。我觉得你应该对他，他
他现在是最需要你的时候，你也应该学会懂女人。我的爱人。